兄弟姐妹吃饭，今天吃辣椒，还有自己炸的金针菇。煎辣椒。很脆。自己炸的小黄鱼。鱼标。肥而不腻。油焖茄子。秋葵。香肠。豌豆芽。笋子。油焖虾。
吃饭了啊！今天吃菠菜、鸡头还有红烧肉，就剩这一点点菠菜了，没有了。这个辣椒真的很好吃，好下饭。麻辣鸡头，这个鸡冠的特别好吃。五花肉，素炒秋葵，油焖茄子。豌豆芽，羊捆肠，
炸的小黄鱼有点焦了。吃饭了，今天吃鱿鱼还有菠菜，自己炸的小黄鱼。这菠菜现在吃的特别甜。炸的小黄鱼。鱿鱼，煎的辣椒，鱼标，真的很肥。凉粉肠。油焖茄子，好过瘾。豌豆芽，吃根，笋子，
今天吃的尖辣椒红烧肉。好辣，黑豆芽，肥而不腻。油焖茄子。
拜拜。吃饭了啊！今天吃粘树干、辣椒、菠菜还鸡头。这个粘树干、辣椒特别的好吃。油炸金针菇。红烧鸡头，油焖茄子。红烧肉，肥而不腻，豌豆芽，油焖虾。
兄弟姐妹吃饭见辣椒。自己炸的小黄鱼，香菇。鱿鱼，茄子。真的很好吃。好入味。马蹄，弄点豆腐乳，排骨。腊肠。